听到没有？底盘嘣嘣的响。哇，这一下很响啊！像刚才这个异响声啊，根据我的经验，多半都是上摆臂的球头松缓以后产生的一个异响声，因为它非常明显，有时候踩刹车要响，然后倒车过减速带要响，而且是这种非常清脆的嘣的一声。我们马上来验证一下，这个球头如果松缓以后，就会发出刚才我说到的一个异响声。哇，这个太快了，看到没有？就这样的都能够听到响声，一个撞击声。然后有些车呢，它受一个应力啊，这个方向如果没有间隙，必须从下边插进去以后呢，往上来抬啊，两个方向都要进行检测啊。有些一看这个胶套好的，然后这样轻轻压一下就觉得它是对的，就容易忽视它的这个东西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你换什么胶它就不行用了，必须换这根臂才能搞定，因为它这根球头呢跟这个臂是一体的。那就是这种火箭泵啊，没有单独原厂的这个胶套提供，要么你找那种国产的品牌啊。所以说对于这块呢，一般我们还是建议直接换臂。像这种旧的拆下来以后呢，来看一下肉眼可见的松缓，你看这样撞击都会发出响声。然后这种正常的就是新的装上去以后，不管从哪个方向去撬，它都是没有间隙的一个状态。比如说往这个方向压，不管你怎么压，一点间隙没有；往上翘，同样的，一点间隙没有，这才是正常的一个状态。